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LQY， 今天是2024年11月4、5号啊，现在11点。我们今天讲第二个故事啊，就出版格林童话集啊，把这个整个礼拜的进度给赶上啊。我们今天这个故事呢，叫三只小鸟。很久很久以前啊，远在1000年以前，1000年以前。这个1000年以前，如果是以我们的水准来说，这不算什么。但是以德国的水准来说，以格林兄弟时代来讲，1810几年的时候的1000年以前，是什么时候？是公元800年左右。公元800年左右。正是神圣罗马帝国的初期。然后呢，北边呢动不动呢就会出现维京人在那边打劫。所以这故事呢绝对跟1000年以前绝对没关系。在1000年以前有一个小国家，这个小国家非常的弱小。虽然国家很弱小，可是呢，国王很喜欢打猎。有一天，国王像平常一样，带着一群猎人出门打猎。他们的国家很小，所以呢，这个国家的王宫就建在山顶上。他们出去打猎的时候呢，就会经过山脚就是山的底端。山脚下呢有3个女孩正在放牛。他们看到国王带着大批猎人簇拥而过。于是呢，这3个女孩就互相不知道怎么回事比拼起来。年龄最大的女孩就指着国王说：你们看，我如果没办法把那位看起来好像很有钱的家伙当做老公，我就不嫁给别人。然后呢，年龄第2大的女孩也不甘示弱就指着国王右边的那个人说：你们看，我如果没办法把那个男人我不知道谁，反正呢让他做我的老公，否则我谁也不嫁。年龄最小的女孩也不甘示弱的指着国王左手边的那个男人就说：你们看，我要是没办法嫁给那个男人，我就谁也不嫁。这3个女孩的话被国王听得一清二楚。于是呢，他打猎完毕之后回宫的时候，就把这山脚下的3个女孩给叫了过来，问他们昨天在山底下说了什么。这女孩呢不敢回答。所以呢，国王就问年纪最大的女孩说：你希望我当你老公吗？是的。然后问2女孩：你喜欢我的右大臣吗？是的。然后问3女孩：你喜欢我的左大臣吗？是的。所以这3个女孩都嫁给了国王和2位大臣。他们同时结婚只有大姐怀了孕，2个妹妹没有生小孩。于是呢，国王出门打猎的时候就叫那2个妹妹去陪着皇后陪她因为呢我要去打猎了
那怀孕的女生很辛苦啊，照顾她啊。那国王出去打猎的时候，皇后临盆了，生了一个小男孩。小孩子长得很可爱，于是呢，两个妹妹决定，我们把他丢了吧。于是呢，他们就把皇后生下的小孩丢到河里面去。这是怎样？那个他姐姐有小孩，对他们两个也是有保障啊。他们是怎样失心疯了吗？因为他们嫉妒他姐姐先生的小孩，所以他们决定把姐姐生的第一个小孩丢到河里去。第一个小孩身上有一个红星星啊，于是这个小孩被丢到河里去了以后啊，就变成了一只小鸟在天上飞啊，唱的歌啊，说我死了啊，那个什么东西，我变成小鸟了，我飞走了啊。两个妹妹看到了这个情形，感到很害怕，就逃走了。国王回到家，发现王后身体很虚弱的躺在床上啊，然后他的两个妹妹不见了，于是呢就把这两妹妹招过来，说发生什么事情啊？你姐姐累成这个样子。两个妹妹说：“哦，是这样子啦，姐姐她终于生了，可是呢是一条狗，所以我们把这条狗丢到河里淹死了。”国王说：“啊，那没办法，如果这是神的旨意，那也无所谓。”果然是公元800年的日耳曼地区，我只能说，真的有那么蠢的话，也倒也很自然。万万没想到，在河的对岸有一个渔夫，他每天都要钓鱼，结果在这一天，他钓到了一个小男孩，他看到那个男婴啊还活着。你不是说他变成鸟了吗？经常有这样的奇怪的剧情。前言不着后语啊。对呀、因为他没有小孩，所以他就认养当自己的儿子。1年后，国王的老婆，也就是王后，也就是大姐，她又怀孕了。国王又要出去打猎，于是叫两个妹妹过来照顾姐姐。国王出门的时候，姐姐又临盆了，又生了一个男孩啊。两个妹妹就把这个小孩看到这个小孩之后呢，觉得他很可爱，于是呢决定再丢到河里面去淹死他。于是呢丢下去之后啊，又变成了一只小鸟出来唱：我死掉了，我又变成小鸟了，我飞走了，这样子。国王回家后啊，两个妹妹就骗国王说啊，那个王后呢又生了一只狗，所以我们把它丢到河里淹死了。国王表示算了，如果这是神的旨意，那也无所谓啊。那当然就在那一天啊，渔夫正在钓鱼的时候，他又钓到了第二个小男孩，他觉得他又接盘了是吧？对啊，他就认养了第二个小男孩。再过了1年，王后又怀孕了，国王又想出门打猎了。他们对这两个妹妹都没提防过吗？于是叫那两妹妹再去陪他的姐姐。国王出门，姐姐又临盆了，这次生的是个女孩。妹妹看了看漂亮的女孩，心想算了，我还是丢到河里去了，一家人应该整整齐齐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又有一个小鸟飞出来说：我死掉了，我又飞走了，啾啾啾那国王回来后，他们就跟国王说，不，别告诉我，我老婆又生了一条狗，不，这次是生一只猫。国王听得很生气，就是说，为什么上以前都才生只狗，
现在给我生只猫！于是呢，就把王后打入大牢。王后呢，就在牢里面过了不知道多少年。渔夫在那天在钓鱼的时候，他想，我又钓到一个婴儿，怎样？要有那个儿子们要有老三，又是一个小儿子吗？哎呦，这是个女孩，也不错啊，三个我一起养了。于是这个三个小孩就在渔夫的教养下快快乐乐的长大。可是呢，直到有一天，这三个小孩要出门钓鱼的时候想跟村里面的小孩一起去钓鱼。村里面的小孩呢，看到他们就丢石头，然后那个驱赶他们，说：“滚滚滚，捡来的滚开了！”孩子们都很伤心就说：“你们怎么可以说我是捡来的？我有爸爸妈妈，我要回去跟我爸爸妈妈告状。”然后呢，就跟渔夫说：“爸爸妈妈他们都欺负我们说我们是捡来的，我们不是捡来的，对不对？你们是从水里面捞来的，对啊，不是用捡的，是捞的。”渔夫说：“也差不多了，你们是从我在钓鱼的时候从水里面钓起来的。”所以这怎样勾他们的头发，还是勾他们的衣服还是勾他们屁屁还是勾他们的嘴巴？大男孩听到了以后就说：“我要想找到我自己的亲生爸爸。”渔夫呢，求他留下来拜托你又不知道你亲生爸爸是谁，你出去找怎么找可是男生呢，这大男孩呢，坚持要离开那渔夫呢就只好答应了大男孩出了门了以后，不眠不休走了好几天最后来到一条很大的河，河边坐着一个老婆婆，正在那边钓鱼。大男孩就对老婆婆说：“你好，老婆婆。”老婆婆说：“你好。”老婆婆，你在那边是不是要等很久才能钓到鱼？老婆婆说：“对，就像你很久才能找到你爸爸。”那大男孩就说：“可是我必须要渡河，你知道怎么样渡河吗？”走过去就好了。老婆婆说：“没问题我背你过河。”于是呢，老婆婆就把大男孩背过河大男孩就继续往前走，继续找爸爸。1年后，大男孩还是二男孩？大男孩已经走了。然后呢，二男孩也来了。二男孩也是跟渔夫说：“我要去找爸爸，顺便把哥哥也找出来。”然后他也是到了那条河，遇到那个老婆婆，然后被老婆婆背过河再过了1年大女儿应该说小女儿因为她是老三嘛，说：“我要去找2个哥哥请你让我去找2个哥哥吧。”渔夫表示：“好吧，你要去找就去找。”于是呢，他也来到那条大河，遇到那个老婆婆那老婆婆说：“那个好吧，我背你过河。”过完河了以后老婆婆呢就说：“忘了一件事情我要送你一条鞭子那为什么前面2个哥哥就没有送东西呀？因为他们是男生嘛，他们不需要什么，他们不需要这东西。我送你一条鞭子你呢就会走到你就会走到往前走，你就会看到一个大城堡。这个大城堡呢要记得要把这个城堡的门是没有关的，是不会关的。但是呢，你不能
直接进去啊。你要把这个鞭子卡在门槛上，笔直的穿过城堡，走到另一头，那里有一口枯井，枯井里面长出一棵巨木，巨木上呢挂着鸟笼，里面关着小鸟。你把那个鸟笼拿下来，再到枯井里面呢去汲取一杯水，带着这2样东西，沿着同一条路回来，把门槛上的鞭子也拿回来，然后你呢就会看到一条大黑狗。这时候呢，你就拿起鞭子去打那条大黑狗的脸啊，要小心，一定要对准的才能打。然后回到我这里啊，他交代了这个任务之后啊，妹妹就照着老婆婆的话去做啊。然后在回来的路上啊，他碰到了2个哥哥，于是3个人一起来啊，走到了黑狗的身边，女孩就拿出鞭子打了那条黑狗，狗呢就变成了一个俊美的王子啊。王子呢带着三兄妹啊一起来到河边，老婆婆还睡在那里，他看到大家都回来了，非常高兴，于是呢背着这4个人一起过河。这老婆婆也太强了吧！老婆婆就消失了啊，因为呢老婆婆身上的魔法也解除了。于是呢，这4个人就到了老渔夫的身边，大家都很高兴能够再度重逢。他们把鸟笼挂在墙上，然后呢，2儿子啊就决定第2天要出去打猎啊，果然是你老爸的种啊。他呢就拿了一把弹弓出去打猎，打猎打的啊，他觉得很累。所以呢，就躺在树下啊，开始吹笛子。这时候碰到国王也来打猎啊，就看到有人吹笛子，就往那边走过去啊。国王看到他就说：“你手上有弹弓？对。你是来打猎的？对。是谁准许你在这里打猎的？没人准许啊，为什么要准许？”国王说：“你是谁啊？我是渔夫的儿子。我怎么不记得渔夫有小孩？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呢，你就跟我一起来。”你为什么要记得渔夫有小孩？那渔夫跟你很熟啊。前言不知道后语嘛，对不对？他就这样问呢。他跟你很熟啊，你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小孩？有小孩的话就要缴人头税吧。那也是税吏的事情，不是你的事啊！难道你会亲自去收税？大概是要亲自去收税啊。这国家真是小啊！啊，国王呢就去跟他去见渔夫，渔夫就问渔夫：“你什么时候吐出那么多小孩的？”于是呢，渔夫呢就把这个故事全部给他讲啊，讲说我在水里面钓出了这个2个儿子跟1个女儿，然后现在呢又多了1个女婿啊，这是个王子啊。然后这时候，女儿带回来那只鸟，就是在笼子里面那个只鸟，就开始唱歌来了，就说：“我们母亲独自一人待在牢里面，国王陛下心胸宽大，这里是你的3个小孩，坏心的妹妹，他们2人。”想要也是你的3个小孩，还好都被渔夫捡起来，于是他们都活到现在。下一秒就要死了是吧？他没有下一秒就死了。活到现在，那之后不要活吗？之后当然继续活了。那大家听了以后都很惊讶。那国王呢，就带着小鸟和渔夫以及小鸟，那个小鸟是从哪里跑出来的？笼子里面吗？对，就笼子里面啊，反正带着提着笼子走嘛。然后还有渔夫以及3个小孩，外加那个王子回到城堡，啊，打开监牢，把那个王后放出来，
他已经关了大概至少10年了吧？大概是啊，看起来很憔，因为他那时候他在牢里面住了10几年啊，看起来很憔悴。于是呢，女儿呢就把井中里面取来的水啊给母亲喝下，母亲喝了以后呢就恢复精神。那国王下令呢把那个2个坏妹妹给处死啊，然后公主与王子结婚，从此过了幸福快乐的日子。这个故事呢是1813年8月上旬啊，威廉啊格林兄弟的威廉啊去凯塔贝克这座山远足的时候啊，从当地的牧羊人那边听来的故事。这个故事呢基本上啊都是由方言所写成的啊。那么这位牧羊人呢，他还提供了2个故事啊，以后应该会讲到啊。好，谢谢大家。虽然这个故事前言不着后语，不过我觉得好像还蛮有意思的。我觉得最扯的是那2个妹妹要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怎样？王家小到都没人啦。是啊，没人。